西是中国少数民族人口最多的省份。壮、汉、瑶、苗、侗等十二个世居民族融合共生，壮歌悦耳，瑶舞曼妙，苗节荣盛，侗楼独特。这里的人用属于自己的方式去敬畏自然，歌颂生活。这里灿烂多元，这里热情奔放，这里包罗万象，生而自由。山水之间，壮美广西。